其实这个从生物学上看来，它跟 SARS 很像，它不就 SARS， 所以你把它当作 SARS 来处理就对了。而且它的致死率没有 SARS 那么高了。不过最重要是这样嘛，因为它曾经有发生过，你知道哈，那个恐慌的那个因素就比较少，因为至少你知道说它怎么。我们当年 SARS 最惨的是从来没有遇到过 SARS， 所以会那恐慌的杀伤力比较大，所以这个是尤其大家还是要跟台湾人民深切讲，第一台湾一定会出现 case， 除非你现在说从今天起的这个台湾大陆全部停航嘛，是不可能嘛，所以他那个潜伏期会到12天以内，他被感染他根本在那边发烧就进台湾的时候就没办法，所以一定会台湾一定会出现的。现在问题要出现的时候能够有效的把它控制住，能做到这样我们那个有那个 SARS 专门医院都有分布嘛，然后在过年期间他也有那个流感门诊，因为那个不要让发烧的病人跟一般的门诊病混在一起了，所以他大概其实这些都不是我们发明的，因为当年在 SARS 那一站以后有建立 SOP， 所以就用那一套来处理就可以了。所以目前就是有12间医院要开设类流感门诊，是几个开设吗？它应该是春节期间，我想这个等一下应该卫生局会发布吧。主要是要让那个发烧跟不发烧的病人在门诊分流，这是最主要的理由。其实我跟你讲哦，这个我倒觉得这种新鲜疾病啊，迟早会在到处会出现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想想看的，像我昨天还在芬兰嘛。不到24小时内就到台湾了，所以现在这种空中的这种移动这么快呢，它被感染，你知道，只要它还在潜伏期，它所以一定会，所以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呢，那个什么 SARS 啦、伊波啦，那种奇奇怪怪的感染那个传染病，一定会遇到，你不要想说不会遇到，一定会遇到。重点是遇到的时候，出现的时候，如何把它扑灭掉，能做到这样。但是你不要幻想说不会出现。市长会不会担心那个和平枫叶的事件又再度？那是当年没有经验才会这样嘛。就是现在，所以有时候是这样嘛。我发现有经验没经验还是有差。我们当年 SARS 是真的很惨的，因为从来没遇到过，你知道。那像这个有发生过，而且这一次是冠状病毒啊，就几乎就是 SARS 的弟弟了。你这样想就好了。像有从武汉回来的民众有爆料说他们的防疫做得很差，像他在飞机上就直接要大家自由行政，你有不舒服才留下来，好像没有一个很明确的 SOP， 会很担心大陆的防堵机制其实不是很好。其实应该倒是讲哦，第一个是很难，我们台湾这边哦，除非是绝对必然的，这段时间先不要去武汉，就是这个你去一回来发烧很麻烦，你要被隔离啊，那个所以应该是没事不要去武汉。现在比较麻烦的是说，那时候对岸哦没有事的，武汉地区也不要来，所以那可是真是很难防堵。不然倒是讲这个，我们现在是这样的，说台湾民众是，除非说一定要去，什么生意不去不行了、啊，那没办法，不然这一段期间应该是不要去的。但是会不会担心说中国那边就是有隐匿病情的状况，然后就也变成一个破口？这个所以老实讲哦，这就是为什么台湾必须参加 WHO 的理由。那台湾没有理由被排除在世界的防疫体系之外。这个，所以老实讲哦，中共要轰炸我们什么哦，你都还有的，你还说要跟他辩论的是吧？这 WHO 你不让我参加，就是你不对，就没话讲。